柠檬，今天休息，我不陪你玩了，我要钓鱼去。天不亮就来到崇明，先下几把鱼钩，等一会儿看看有效果吗？这根线绷直了，肯定有货，小心的收进来，小黑一条。这根线看上去也直了，收起来看看，有鱼就是被水草缠住了。拿出我的3次耙，把水草勾进来，看到鱼了，也不大。又来一条，可惜挂了。又来一条小黑，感觉还不错。天空中的云朵，本人词穷脑糊，想不出什么词汇来形容。去探探帮，这边的河都不宽，发现对岸有水花，下竿点击。对岸水草和光水面交接处有鱼抢食，赶紧的下竿点击。蓝海路边的河有点天空之镜的味道，适合散步拍照。第一把鱼钩上鱼了，今天最大的一条挂了。现场操作，晚上酸菜鱼。夜里收的鱼又嗝屁了2条，只能扔了。又收到2条，其中1条太小了，当场放生。拿回家的3条小黑又挂了1条，余下的2条加起来不超过半斤的，因为鱼肚子里有鱼钩，放了估计难以成活。